参见嫡长主。小人受命于何夫人，要过来问一句话。自侧夫人郝家生产以来，嫡长主一直将其居在房中，这像什么话？何夫人有所不知啊，自郝家生产以来，身体尚未恢复，我便让她好好休养身体。是，但眼下流言已传到了宫里，还请嫡长主让郝家出来见见。好啊，阿宝，去请侧夫人出来见见。是。郝家姐姐，你没事吧？你怎么样啊？我没事，一切安好，你们不用担心。如有人胁迫你，你也不用害怕。实在不行，就先到我们府上住。郡主这话什么意思？郝家是久川卓选入我府中的，没有我应允，他不能擅自离府。郡主方才所言，有蔑视我新川之嫌。原因岂改，只是郝家他……郡主不要担心，我真的没事，这不是好好的吗？你们以后自己要好好照顾自己，我也不想再麻烦你们了，也不要再来看我。你刚才配合的不错，你这温顺的样子，还真是招人喜欢。这段时日你辛苦了，好好休养，我再来看你的。少主不必来了，少主去忙少主自己的事吧。什么意思？没什么意思，只不过我不想再对一个令我作呕的人摇尾乞怜罢了。少主关着我，打我，羞辱我，在我身上寻求掌控感，不就是因为你在朝堂上有心无力吗？仰仗着父亲转瞬即逝的宠爱，仰赖着高门出身的嫡妻，寄希望于未出世的儿子，外强中干，不过如此。你真的以为你给西川主生出长孙来，你就能保住你现在的地位吗？你里里外外穿的、戴的、吃的、用的，全都是我赏的。你燕川的母家一无所有，没有我，你连狗都不如。你放开我！听到实话，你生气了。我就是喜欢看你生气的样子。你知道我当初为什么看上你吗？因为你和赵芳如不同，你一无所有，你只能养我辟邪。你呀，一辈子都只能待在这个院子里，靠我偶尔的怜悯度日。你知道的，即便是我，也得要看主上的眼光才能过活。我都只能带着镣铐活下去。你呢？你一个
蝼蚁都不如的人，有什么资格去祈求尊严和脸面呢？我还会来看你的，但是记着，下次我见到你的时候，尾巴摇得好看一点。侧夫人怎么了？没事儿。你带着孩子去找夫人，跟她说，请夫人照顾。我累了，想休息，你不必进来了。你看我现在一切安好，真的不用担心。你们以后自己要好好照顾自己。我也不想再麻烦你们了，也不要再来看我。是不是只有一了百了，才能结束这一切？怎么了？侧夫人，这马不知怎的不走了。我预感很不好，元英，郝家姐姐有些不对劲，不是很不对劲，我得回去看看。你去找一下尹正。好。渴望一份温柔，种下一场因果，旧的欢愉片刻，生吞无尽苦涩，写下一曲挽歌，不堪芳华蹉跎，更楼还长，这一生要如何爱过？如秋色，如花果，一刹那凋落，却沉默，却执着，愿做一只飞蛾向烈火。我既然来武功，那我就要选九川最厉害的新川。既然来了新川，不就得找一个发展前景最好的东家，那不就是嫡长主吗？你呀，一辈子都只能待在这个院子里，靠我偶尔的怜悯度日。那个曾经的我，走过多少坎坷，看尽人心去。娘怎么了？不希望你好啊。可是你这一走，二少主要是问我要人，我跟你爹可怎么办呢？信川少主雷霆之怒，燕川主要是拿你爹开刀，那我们全家可就没法活了。
我希望以后的日子里，每天都能看到夫君的笑容。风中踏上独木如迷途，孤山走过。好佳姐姐，你再等等我。后院是平静而又祥和的。等我们白发苍苍的时候，两个人还能一起去后院晒太阳。再回眸，人如旧，吹雨站住！不准进！你们让我进去，让我进去见见郝家。侧夫人，你进去了。让我进去吧。不行！把剑放下。让开！快来人了！侧夫人自尽了。郝家，这。后事吧。什么准备后事啊？怎么就要准备后事了？您不能这么随便看两眼就让我们准备后事啊！您扎针、做汤药都可以的。不行，不行，不行，我们不能准备后事。下官医术不精，侧夫人落水太久，几乎没了脉息，怕是不成了。您再看看，太医，您再看看，您再看看嘛。不行，我们就多找几个太医来，找好多太医来。您救救他！哎，侧夫人，你给我请，你给我请，你容我想想，你容我想想，容我想想，容我想想。徐太医可能有办法，他曾经救醒过一个闭气多时之人，只是他身份特殊，恐怕难以请动啊。徐太医，晦气！刚生完孩子就给我整这出，人都丢尽了，要死怎么不死外面去？少主，积点口音吧。李维，怎么样？嫡长主，请求您大发慈悲，去宫里请徐太医救治郝家姐姐。徐太医，你知道徐太医是谁吗？徐太医是主上御用的太医。这深更半夜让我去找徐太医，万一让人揣测我想私自知道主上的病情，官司下来谁负责任啊？你不去，我自己去。你给我站住！你疯了！你去把他给我追回来，惹上是非，咱们俩都有麻烦。去！赵芳如，站住！哎呀，武少主，万万不可呀！这个人犯上啊！人命关天，我管不了那么多了，我今天必须带他走！快让开！滚！上车了！让开！快！杨总，现在赶紧把人送回去，这事儿还能睁眼得过去啊！一旦让徐太医跟外人接触了，这打探主上病情的罪名可就洗不清了呀！我们会在辰时前把人送回来，还请梁主通融。哎呀，六少主，去换个热的来。夫人，我把孩子带过来了，给我。夫人，这是做什么？我必须得让郝家听到这个孩子的哭声，让他知道，这个世界上还有一个孩子在等着他醒过来。他不能死，他必须醒过来。站住！让开！你不让开，我血溅当场，我喷你们一脸！让开！
把徐太医给我送回宫去。是，我看你们谁敢！今天郝家的命我们就定了。少主，太医我们已经带来了，你就行行好，让我们进去救救郝家姐姐吧。你弄清楚，郝家是我的，他的生死我说了算，跟你们这些外人何干？他不是你的误解，他是个人呐。他是个人？他算是什么人？他费尽心思跑到我的面前，我给过他机会啊，如今却想要死在我的府上，徒增晦气。他不是想死吗？让他去死呀！你无耻！贱人！退下！领征！快去！庶子杂碎！你好大的胆子！不怕我禀明父亲吗？想要接人长短，得先清楚自己做过什么吧。二哥这么多年在虎城寺是如何渔利的，我一清二楚。好自为之。太医，他怎么样啊？都进去这么久了，怎么还不出来？没事儿，咱们再等等。都怪我，要是平日里再多关心他一些，他就不会这样了。不怪你，怎么会怪你呢？千错万错，都是尹松的错。这药也灌了，针也下了，怎么都没见他有任何反应呢？能做的我都做了，眼下只能看侧夫人的命数了。若能行转来，便能活下去；若是不能啊，侧夫人，侧夫人，不许哭！你家侧夫人还没死呢。郝家，你给我听着，今天你必须给我醒过来，否则等你孩子长大了之后，我就告诉他，你是自愿嫁给他爹做侧夫人的。你生下他之后，你就跟野男人跑了，不要他了。郝家，你若不在，等他长大了，我就让他跟着老二净学那些不好的。如果到了年纪，我就让老二就把他当作筹码，随便找一个人嫁了，就和你我一样，遇人不淑，凄风苦雨的过一辈子。如若他跟我哭，我就和他说：“你活该。谁让你生母不要你的？谁让你生母主动放弃的？”郝家，你听到了吗？你听到了吗？你要真的听到了都无所谓的话，那行，那你去死好了。但是如若你真的有一丝不想放弃，一丝替你孩子考虑的话，我拜托你睁开眼睛说句话好吗？郝家，你听到了吗？你就睁开眼睛说句话，郝家，郝家。夫人，
太医。你怎么只会这一招啊？你说什么？他刚才是不是说话了？郝家，你刚刚说什么？你说什么？啊？我说，你怎么只会这一招啊？太好了，侧夫人醒了，侧夫人终于醒了。侧夫人。太医怎么样了？诸位请放心，侧夫人醒了，眼下性命无虞。哎呀，太好了！哎呀，不好了，快救一下啊！那我们可以进去看看的吗？我听说你们做了那么多，我对不起你们。只要你能活着，我们做多少都没关系。你之前一直不开心，那是因为你病了。以后把身子养好，只有你自己才是最珍贵的，知道吗？以后遇到任何问题，一定要跟我们讲。对啊，我们大家都在呢，干嘛总是一个人硬撑着呀？人活着就会有希望，人死了就什么都没有。以后这种傻事不准再做。天亮了。多亏了三少主给陈夫人吹耳旁风，眼下旨已经下来了，准许你离开二少主府。只是宫中尚有非议，编排是你让二少主和五少主兄弟感情失和，得需些时日才能让众人忘记。那这是连累了五少主啊，上官怎么说？上官说了，五少主他不在意，只是你的名声。我的名声是身外之物，别人说祸水，众人避之，但眼下对于我来说，也未必是坏事。你当真是变了？只不过把以前想的事情都说出来了。以前我选错了路，本无可追。没想到死了一次之后，我清醒过来了。纵然世间会有再度让我赴死之事，但也绝不会是因为男人了。以前呢，我把嫁人做生意，男人当做东家。但我为什么不做自己的东家？世界那么大，只要我肯，我什么都能做。我一定会带着长乐
好好的活下去的。小薇，只是我不知道怎么谢你们。不用谢我们，要谢就谢你自己。谢谢你愿意重新选择。眼下只有一个问题了，就是我出去，怎么带着长乐一起出去啊？这个你放心，我们早就有计划了。走，你，我跪呀！跪下！儿子跪天跪地不会传人。我起。我掐指一算，三少主和夫人是为了二少主府上的事儿叫我来的吧？怎么，觉得我老婆子在骗人？可二少主侧夫人的孩子，她确实是个女儿啊。神婆消息灵通啊！可你要真是算得这么准，喜宴怎么会是在新川边境找到你的？你莫不是怕万一生的是个儿子，你断男女失了准，从此没有路走了吗？哎呀，我的三少主啊，我只不过是回家看看子女，有什么不得了的呀？是，就怕神婆想孩子，我们帮你把一家子都接到新川来了。看看这个，你儿子给你写的。你们想干什么？二少主他信了我这么多年，你们就对我这样？哎，别慌，别慌，我们又不是坏人，就是找你一家人过来吃顿饭罢了。二少主不是相信你吗？你再跟他说几句话，我保证你全家人一辈子有饭吃，好不好？说几句话？说什么话呀？这老六都查清楚了，这张神婆一家没有一个好东西，老的骗，小的欺男霸女，在乡间横行霸道。对付这种人啊，只要稍加吓唬，什么都答应。那之后怎么办啊？真的管他们一家后半辈子啊？我可没说管啊，就他们犯的罪状，够坐一辈子牢了，那不就是请他们吃一辈子牢饭吗？哎，等会儿，我立了这么大一功，你还回九罗住啊？今晚就留下吧。让开！我可是跟上官静一直习武，你胆敢再说这种话，我打断你的腿！呀，你说的可是真的？千真万确，张神婆亲口说的。算了八字，又亲眼看了孩子，说这孩子确实不小，继续养在府里，容易让对少主最重要的那位与您离心。罢了，反正打一开始我也不想要这个孩子。看到他，就会想到他娘那个疯样子，也没什么用，就不留了。是。川夫人说你魅惑老五，使他犯上，因我们兄弟不和，所以你才留不得。说什么让你离府清修，不过都是为了维护我的颜面。你明白这个意思吧？出府了之后，千万不要在外面乱嚼舌头根子。
府里的东西都在这里了，我可以走了吧？这件衣服是府上的吧？布料也都是府上的吧？不慎穿了少主所赠衣物，还请少主再请允许我把这身水衣穿出去。不行，这件也脱下来。少主，脱下来。这套礼衣是我送给他的。郝家，你可以走了。多谢夫人。我看谁敢！我说让他走，你们都先出去吧，我有话私下和嫡长主谈。是。乔芳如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忤逆我！少主，我爹在代川长着20几座矿呢，偶尔忤逆一下丈夫，别人也会劝丈夫体谅的，不是吗？你一直不希望我能够怀上嫡长子，所以只能偷偷的在我的茶里面去放药。你数着黄历，等着自己继位之后，就想把我给休了。如今你我已经是名牌了，不如就这样相安无事的过下去吧。毕竟你也不能炸了我家的矿吧。所以还请少主和我一样，一日一日忍耐下去。你我就这样相看两生厌。我跟夫人说了，让你去她房里，夫人会护着你的，少主也不会把你怎么样。侧夫人，明明也想跟您一起走，可小人的身契在内务厅里。我此番离府，就是不想再接受豢养了。我想像你一样，用自己的双手去谋生。现在我带着你，朝不保夕的，反而对你不好。而且，我希望你今后好好想一想自己的路该怎么走，知道吗？能你照顾我多时，如果不介意，你就叫我姐姐吧。郝家姐姐，哎。姑娘七姨让我叫你姐姐，便是平等待我。那律明，定不能让姐姐赤足离开。今后的路，姐姐要自己走了。愿姐姐走得平顺，一路坦途。谢谢你，也希望你今生一切顺遂。
菜来啦！来，郝佳，你总算是出来了，你可得多吃点。这也太丰盛了。哎，真的太谢谢你们了，帮我想办法逃离了那个地方，让我可以顺顺利利的把长乐接出来住。郝佳姐姐，大家都是这么要好的朋友嘛，就不要总这么客气。来，郝佳，欢迎你。谢谢，恭喜你脱离苦海，祝你以后海阔凭什么来着？海阔凭鱼跃，天高任鸟飞。吃菜吧。吃大声。照着。郝佳姐姐，以后呢，你就在这酒楼安心的住下，你的月子餐就包在我身上了，保证把你的身体养得白白胖胖。哎，干脆我们酒楼就推出一个月子餐如何？好呀，我们可以开一个孕妇和孩子可以置办东西的铺子，不光有孩子用的，还有孕妇和生产后的妇人坐月子用的。就借着月子餐和铺子，向大家普及孕妇的必要知识，让大家重视起来产后气郁的问题。关注孩子的同时，也能关注孕妇的情绪，这样才能母子平安、健健康康的。我同意，我也同意。诸位，咱们今天说这个月子餐，咱们书接上回说到这个产妇气郁，其实呢，这个妇人产后气郁啊，是一种非常寻常的疾病，并不可怕，但也一定要给予足够的重视。所以说呢，咱们就要提到咱们这个月子餐了，是吧？为什么要提这月子餐呢？这月子餐要上堂啊！你们怎么来了？这位是？这是我新找的画师。哦。哎，嫂嫂，3哥请画师是为了画一些图册，说明妇人生产的不易，然后配合说书先生讲述的内容发给大家的。真的？这还差不多。吃的怎么样？味道还习惯吧？多吃点啊，宝宝真可爱。这个角度好。饼的味道怎么样？是清淡一点，都很有营养的。少吃一点会有燕窝。话痨问娘，谁是我夫人不知道？夫人找我。我听闻你们最近在酒楼和铺子，让人给大家讲产后气郁之事，可是真的？少主，哎呀，您可回来了！一大早侧夫人就被何夫人召见进宫去了。有说什么事吗？没有啊。夫人恕罪。我们这么做，是因为经历了郝佳姐姐的事情之后，才明白女子生产是多么不容易。若不能让人知道产后气郁之严重，不知道有多少女子会像郝佳姐姐那样。痛苦无人问津，只能以死作结。同为女子，我也想为旁人做些事，但凡有一人因为这件事情受到了优待，那便不枉。我也没有怪你们，只是事关新川宫颜面，现在已经有人知道郝家的事了。若是闹得人尽皆知，传到主上耳朵，免不了要降罪的。是我们疏忽了。罢了，眼下呢，主上未有所闻，我呢也全当不知。但今后你们需要谨慎，真闹大了，怕是我也帮不了你的。多谢夫人。来帮我浇点水吧。是。郝家怎么样了？好多了。
多谢夫人关心。那就好。当时因为郝家姐姐的事情，来宫里求见过您。您嘴上虽然不答应，但也帮我们向川主求了情。此事还没好好谢谢您。我也不全是为了帮你，误伤其类罢了。少主说，您生他的时候也有些气郁，不想见人，就连少主也。是我失言了。嬴政，他都知道了，他从来没跟我说过。少主，他也想与您讲话来着，但是怕您不想见到他。是我很对不住他。当年我年纪尚小，就稀里糊涂被送来大选，进了宫还要生孩子。我自己还是个孩子，就要当母亲，很是害怕。后来看到我辛辛苦苦生下来的孩子，跟我长得一点都不像，还整夜啼哭，弄得我无法入睡，整夜的熬，头发大把大把的掉，感觉自己一夜间就老了许多。我没有能力照顾自己，更没有办法把他照顾好。他越哭，我就越想逃，到最后就变得不敢见到他。久而久之，变成了亏欠他。见了郝家姐姐憔悴的样子，我大概能明白您当时有多么的煎熬。女子要当母亲，为了孩子是要舍弃一半自己的，这不是一件易事。或许应该放过自己了。整个宫的人都说我凉薄，苛待老六，偏爱11，不配做母亲。你却说我应该放过自己。我只是胡说，您只管一听。您当时无法亲自养育少主，不是错。但如今您要弥补的话，即使难以面对，也不应当是投报在另一个孩子身上啊。往事不可追，来日却还长。父母子女不因与往事痴缠而忘了当下。母亲，你怎么来了？来了，就坐会儿吧。你们聊，我先出去。侧夫人同何夫人讲完啦，那我们先回去吗？她同夫人讲完，肯定想与人说说话。我们等等她。小人觉得，少主为侧夫人做了许多，但其实一直都是侧夫人陪着少主的。她这个人呢，看着什么都理解，什么都不在乎，但其实是把事儿都藏心里了。有时候解决问题得快刀斩乱麻，想太多只会消耗自己。
你别担心，我叫李薇来是想提醒。方才那些话，我也听见了。外人都说我不是一个好母亲，你一定也怨恨我吧？但最近发生的这些事情，让我能理解您当时的情况。我听闻我母亲当年险些自缢，也是因为我。不是因为你，你只是个孩子，能有什么错？都是我的问题，我该同你道歉。也不是母亲的错，你也不必再为过去自责。如今你长大了，我知道你是有抱负的。先前跟你说，不愿让你承担风险，带累小十一，都是违心的。其实，自从生了小十一，我才明白怎么做母亲，把对你的愧疚都加倍放在了他的身上。我很后悔，没有能陪伴你长大。其实母亲也不必后悔，现在弥补也来得及。喝茶。呀，蛮好，哎，糖人啊，糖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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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年少时对母亲心怀怨怼，没想到如今得到了一句抱歉。这么一想，已经很多年没跟她好好说过话。多谢。我也没做什么。你做的已经很多了。那我想要一个糖人。可以。姑娘看一下糖人。哎，谢谢。拿好。好，哎，谢谢。谢谢。你要哪个？我要。这是老五。这一本，智利司弹劾六少主不遵敕令，擅自给丹川放行，僭越独断。这一本，弹劾六少主目中无人，置本川于不顾。户政司弹劾六少主对丹川主谄媚，罔顾矿脉。集市中弹劾六少主忤逆，不遵定制，先斩后奏。孤竟是不知，你胆子这么大，儿臣不敢。封路一事事关民生，时间紧迫，所以儿臣斗胆倒行逆施。老六，你的请罪折子，孤都看过了。你要说此事，是因为你一人所为，孤定然不信。老五这丹川女婿，就全然不知吗？五哥确实全然不知，他性子淡薄，甚少管事，你也知道。父亲，儿臣也以为此事绝非老五所能决断，外臣皆知，此事由老六负责。他居然敢越过父亲做出决断，莫不是他以为自己比主上更懂得拿捏分寸？嫡长主也不必夸大其词。主上，丹川主已经同意会严查关卡，不会让任何代川探子入境。老六啊，那你有没有想过，
孤为什么要在茶马节开始之前封禁官道？洛河镇茶马节鱼龙混杂，若代传有心，害一个探子混入其中，再经由丹川潜入同安山，涉及矿脉，你待如何？这些你是不会想不到的。那究竟是刚愎自用，还是存心抗旨？代川老六本该与代川主周旋，这才是九川事务司该做的事儿。而如今六弟失职，儿臣无奈也只能适机从权，自行与代川交涉。你与代川交涉？你何时与代川交涉？儿臣的岳丈乃是代川矿主，他已联手其他矿主说服代川主放弃同安山矿脉。如今事情已成，这是回函。看来代川主早就已经想明白了，同安山是我川领地，他们不该觊觎。老六，你是新川的少主，不是丹川的少主。此次父亲派你去同安山，是为了让你保住矿脉，与代川斡旋。而你所做之事，与抗旨无异。但好在，大家都是自家人，请罪折子道一声僭越，也就可以高高抬起，轻轻放下。老六，你可知罪？哼，僭越之罪，等撤职查办，罪责另行处置。明日起，你就不用去九川事务司应卯了。父亲，不可呀！父亲，老刘确实与代川多次交涉，而且二度撤职，众人会如何看待六少主啊？父亲，请父亲明鉴。其实，私撤丹川路禁的是我，这跟你有什么关系？儿臣是丹川主的妹婿，急于维护一界，才私自做了决断。老刘什么都不知道。父亲，老五。你撒谎，你要找几个合适的理由。你们同去同安山，你听令于他，没有他的指令，你能决断？我怎么不能？没有给丹川通用的指令，我都敢放行，我还会怕老六不同意我吗？父亲，此事与五哥无关啊！父亲，此事确实是儿臣一人所为。如果你要罚，就罚我吧。父亲，老六什么都不知道啊！父亲，好了，来人，在，将五少主、六少主拖出去，杖20。关如监视。是。父亲，你要罚就罚我一个人吧。老六什么都不知道啊！父亲，父亲，老六真的不知道。父亲，父亲，父亲。嬷嬷如何了？哎呀，少夫人，主上震怒，还说要废了六少主尊位这样的话，而且还打了2位少主好几顿呢。平日里就犯浑，新川主对他也没有什么指望，但这头一回打这么重啊！不行，我得找我姐姐给新川主写信。哎呀，少夫人，小的虽然不懂什么，但是也能看了几分眼色。我揣摩着，这眼下呀，还是让主上把气发出来的好，咱不急这一时啊。但我怕他犯小孩子脾气，他不肯认错呀。少夫人，你就别担心了。依我看，这打了倒是件好事，说明啊，这是主上在发泄。若是连气都不撒的话，那才是真的失望呢。这天色也不早了，你还是早点回去休息吧。你看你这眼圈都青了，回去吧啊。我就不明白了，他俩明明做的是好事，怎么反被人利用，判上了罪名？
小人听说，本来都把五少主摘出去了，可一听主上要治咱们少主的罪，这五少主一着急，就说事情都是自己做的。真不知道后面会有什么结果。上官，你先回家，给丹川主写封信，让他千万不要上书求情。僭越这事儿，最是犯了忌讳，再有外传说效，更是容易让人抓住把柄。还是先摸清楚事情始末才好。事无定论，若是妄自揣测，只会自寻烦恼。你放心，我和元英会设法进宫，求何夫人和陈夫人帮忙的。啊！多谢你妈。会好的。六少主，主上啊本就不想把您关起来的，眼下把您放出来了，这个你一会儿就服个软，这事儿就过去了。主上作何决定？五少主应该是难逃责罚了，六少主，您可要顾全自身啊。参见主上。知错了吗？臣逾矩奉行，先斩后奏，理应按律处理。主上若是要废我绝无怨言。但父亲能不能放了5个，此事与他无关。认罪，但不知错。你是觉得自己这样颇有气节，还想撇清老五？他知不知情，姑很清楚。这是你们讲兄弟义气的时候吗？嗯5个他做不了主，所有决断都是我一人做的。放行的人是我，那受罚的应该也是我呀，为何要让5个顶罪？难道就是因为我比他有利用价值吗？住口！你是就这么想自己的父亲？姑可真是待你不薄。你可知这短短半日，弹劾的折子像雪片一样送入宫中，老五已经亲口承认是他自己所为。他还是丹川的女婿，说与此事无涉。这满朝文武，谁能相信？可忤逆的人就是我，不是他。你是在逼迫姑吗？
老四，你又输了。二哥怕是要把我下个月的俸禄也收入囊中了。那现在就给你个机会，让你把以前的俸禄全都再赢回去。那二哥这次想赌点什么？就赌老六吧，看他能苟延残喘到几时。六少主啊，你这脾气真是……主上能否对五哥从轻发落？哎呀，主上怎么想，岂是小人敢揣测的？主上只是让小人将少主带去偏殿思过。那麻烦主官帮我带句话给主上。玉镯成妻，他以此为妻，不以为人，貌合神离，重其去之。主上，六少主实在不该说这样的话。主上想用他激一激嫡长主，这也是为兄弟者分内的。他呀，就是担心五少主有点昏了头。他一早便知孤用他压着老二，自愿为孤的剑刃。如今却又说孤把儿子们都当成工具，迟早儿子也要舍弃孤。主上，六少主他只是……行了。哎呀，他现在是脑热，为了一点情谊，分寸都顾不上了。是。主上，那五少主会如何处置呀？知礼司又送来好些弹劾折子，终归要有个交代。僭越的罪行，老六万万担不起。可老五……五弟妹，五弟妹，四嫂怎么来了？五弟妹，妾身与夫君都是在嫡长主的羽翼下讨饭吃的。这嫡长主让我们传话，我们不能不传。可是夫君他又是个男子，不便登门，就只能让妾来与五弟妹说一声了。四嫂有话直说吧。五弟现在性命垂危，怎么会性命垂危呢？之前不是说只是暂时的关在牢里吗？哎呀，五弟这次犯的是死罪，这也不知怎么的，明明是六弟的事儿，可六弟现下没事儿了，五弟却落得这般田地。五弟妹，嫡长主他是心疼五弟的，不然不会让我们夫妇俩来传话。他想着你毕竟是丹川的郡主，你想想办法，或许五弟还能有一条活路。
主上要赐福迎接。先前你们递帖子进宫求见，都被退了回来，可见主上也没有想好如何处置。既然现在放你们进来，该是有了定论。白日里，老六已经被提了出来，眼下正在偏殿压着。只是这老五，在牢里一点动静都没有。丹川主那边有消息吗？上官已经问过丹川主了，他们的做法本来没有问题，也是为了维系两川和平。嬴政他们早就和代川那边谈妥了，只是二少主抢先他们一步捅了出来。二少主夫人都不知道此事，也没来得及知会我们，就到了现在这个地步。陷阱虽不高明，但却有效。忤逆僭越的罪名，须得有人承担。这罪名扣在谁的头上，都是监禁一生的罪过。主上绝不能同时折损两个儿子。他这会儿，怕是已经权衡好了。姐姐，我去求见主上。眼下你先不用去，我自己去。这世上会决断的又不止他一人。不好了，五少主夫人要闯监室。